他们虽是人形，可却浑身布满蓝色的鳞片，有着一双血红色的眼睛。虽说有男有女，有高有瘦，可却个个身高都有10余米。在他们面前，楚风等人哪怕个子不矮，可却也变得娇小起来。血晶麒麟族。此时，龙成宇眉头微微皱起，眼中涌现出的乃是敌意。不仅是他，图腾龙族的其他人，甚至图腾凤族的其他人，眼中涌现出的也都是敌意。怎么，要动手吗？此时，血晶麒麟族中一位冷冷的开口。这位乃是血晶麒麟族中最为壮硕，也是长相最为丑陋的男子。可当他说话间，一股强大的威压也是横扫而出。感受到那股威压，许多小辈都是面露惊色。此人与龙成宇一样，竟也具备5品半神的修为。可人们能够从他特有的气息上分辨出，他明明也是一个小辈。一个小辈能有半神境的修为，就已经是天才。3品半神那是天才中的天才，5品半神毋庸置疑，此人乃是当今浩瀚修武界最顶尖的天才之一。血晶麒麟族之中竟出现了这样一个妖孽。见此情形，本就警戒的图腾龙族天才们变得更加警戒起来。原本觉得有龙成宇在，完全不惧怕对方，可是对方也有5品半神的话，那事情就完全不一样了。就在三方剑拔弩张，大有交手之势时，血晶麒麟族之中又有另外一名男子站了出来。虽然浑身也是布满蓝色鳞片，双眼同样血红，可是相比于血晶麒麟族的其他族人，他的长相算是好看的，至少看上去没那么的凶神恶煞，并且他手中还拿着一把折扇，且折扇在其手中并不会显得别扭，反倒给他增添了一抹文质彬彬之感。诸位，我名为齐威道，我们一族来这里乃是奉命行事，并无恶意。我想你们来这里也是如此吧，所以我们根本没有必要交手。那自称为齐威道的男子说道。且说话间，他张开了另一只手掌，因为他们的手太大了，握着的时候就像是一个拳头，唯有打开的时候才发现他的手中也有一块令牌。那令牌的确与楚风他们手中的令牌一模一样。你们是奉谁的命令而来？凤九月问道。与你们一样，何必多此一问？那齐威道淡淡的笑道。威道，与他们废什么话？咱们别搭理他们。血晶麒麟族那5品半神此话说完，便率领众人继续向那道大门的方向行去。可走了没几步，他却忽然像是撞到了什么东西一样。什么情况？他猛然一拳向前轰出，只听砰的一声巨响，他的拳头像是轰击在了墙壁之上，可前方明明什么都没有，怎么又出现了屏障？见此情形，血晶麒麟族那5品半神恼怒地问道。那齐威道观察一番后对其道，应该还没到开启的时间。楚风观察了一番，那道门的确没有到开启的时间。怎么回事？图腾凤族也就算了，这血晶麒麟族不是早就灭门了吗？怎么又出现了？并且这小辈之中竟也出现这么多强者，这不是关键吧？怎么他们也有令牌？我们今日要与血晶麒麟族的人为伍吗？而此时，相比于那道大门，图腾龙族众人更关心的却是血晶麒麟族。对于血晶麒麟族，他们都表现出了明显的厌恶与抗拒。于是楚风不由对龙成宇问道：这血晶麒麟族是什么来头？而后经过龙成宇的讲述，楚风也是知道了为何大家如此敌视这个血晶麒麟族。血晶麒麟族也是一个古老的种族，此族当年实力强大，但却无恶不作，且手段极为残忍，甚至后来他们修炼了特殊功法，竟开始以具有特殊血脉之人为食。就连图腾龙族以及图腾凤族，也有不少人遭到了他们的猎杀。图腾龙族与图腾凤族得知此事，自然不能容忍，便联起手来，开始大规模的围剿血晶麒麟族，最终将其彻底覆灭。但不曾想，原本已经被覆灭的血晶麒麟族竟然又出现了，不仅出现了，这族内还出现了这么多天才。这族以血晶麒麟族已经死灰复燃，搞不好已经恢复了当年的元气。倘若血晶麒麟族恢复元气，这对于图腾龙族而言可是一个不小的威胁，因为血晶麒麟族的实力的确非同一般。姐，我觉得父亲并不知道血晶麒麟族还在世，更不知道血晶麒麟族也参与了这件事。这件事情需要禀告父亲，让他再做定夺。龙成宇看向龙木西，龙木西明白龙成宇的意思，血晶麒麟族在这里很危险，尤其是有5品半神的强者的情况下，龙成宇需要坐镇于此，所以龙木西是现在回去禀告此事的最佳人选。心领神会的龙木西立刻转身回去，可却发现他们来时可以顺利穿过的结界，此时就像是一堵墙一样拦住了他，回不去了。龙木西被拦下，所有人都注意到了楚风，龙木西更是向楚风投来目光，是想让他帮忙看看。楚风心领神会，立刻上前查看，发现此时的结界的确有了变化，并且是他破解不了的变化。能破吗？龙成宇也是上前询问，楚风摇了摇头，搞什么鬼？见状，龙成宇脸上涌现出了一抹怒容，因为他本身也是极为抗拒与血晶麒麟族合作的，本来想着将此事告诉他的父亲，他父亲可能会取消这次合作，甚至还要针对血晶麒麟族的出现去讨要一个说法。可若是无法回去禀告此事，那他们就只能按照他父亲之前的指示行事，这让他很是不爽。别怕，我们也算是合作关系，不会对你们如何的，不用想着逃跑。此时，血晶麒麟族那名5品半神咧着大嘴笑了起来，怕？我想怕的应该是你们。本就不爽的龙成宇岂能容忍这等挑衅？说话间，衣衫舞动，强大的威压很高而出，直奔那血晶麒麟族而去。可面对龙成宇的威压，那5品半神不仅释放威严进行对抗，血晶麒麟族的其他族人也并未表现出惧怕，反而他们一个个的眼中凶芒毕露，大有一副就要开战的架势。而那血晶麒麟族的5品半神更是面露兴奋之色。怎么，龙成宇，你确定要与我交手吗？不过就在此时，那名叫做齐威道的男子又站了出来，轻轻地拍了拍血晶麒麟族那位5品半神的肩膀，并且好像暗中传音说了什么，旋即便看向龙成宇。龙成宇，我知道你很强，但我需要让你明白，我血晶麒麟族并不惧怕你，还有你最好想清楚，你们来到这里的目的，若是搞砸了这件事，对于你图腾龙族而言有好处吗？齐威道的态度也是变得强硬起来。
先完成父亲交代的任务。此时，向来少言寡语的龙木西对龙成宇说道。见龙木西开口，龙成宇倒是收起了威压，真是不想与他们为伍。龙成宇很是不甘的道：“有些事情离开之后再处理也不迟，至于现在，就像对待图腾凤族一样对待他们即可。”龙木西道：“也只能如此了。”龙成宇很是无奈的道。而就在此时，那大门忽然传来一阵波动，紧接着那无形的结界从无形变成了有形，随后又在众人目光下化作气焰消散而去。与此同时，那道大门也是缓缓开启，一道缝隙浮现在众人眼前。尽管那道缝隙对于整座大门而言不过是极其微小的，可却足够在场之人走进去了，开启了。见状，在场的所有人都向那道大门走去，首当其冲的便是距离大门最近的血晶麒麟族族人。可是当他们靠近那道大门之后，却发现能够感受一股特殊的屏障，那屏障很深很厚，倒不会直接将他们阻拦在外，但是却能够极大的增加他们前行的阻碍。此时，图腾凤族以及图腾龙族的人也是纷纷跟上，他们也都感受到了与血晶麒麟族相同的阻碍之感。这是什么啊？感觉好不舒服啊！图腾龙族的众族人纷纷皱眉说道：“向前走，坚持住！”龙成宇也是感受到了那种极不舒适的感觉，但眼见着血晶麒麟族的人还无退却之意，他觉得在这个入门的地方，他们也绝对不能输。楚风，你怎么了？可就在此时，龙木西的声音却让所有努力前行的图腾龙族众人立刻停了下来。楚风被拦在了最开始的部分，我进不去。楚风如实说道。那个屏障对于其他人而言，拥有一个增加前行阻力的欧力量，可是对于楚风而言，却是与身后的结界基本一样，是一道楚风无法跨过的铜墙铁壁。哈哈。这就是那个在妖河之中就下了你们的楚风吗？看你们一副处处都要以他为首是瞻的样子，我还以为他多么了不起，原来血脉之力如此微弱，竟然连这一关都过不去啊！此时，血晶麒麟族的五品半神又裂开大嘴，毫不掩饰的嘲讽起楚风，而他大笑之后，血晶麒麟族的其他人也是纷纷大笑。虽说他们没有进入妖河，但显然妖河之前他们就已经在了，否则不可能知道关于妖河的事情。这楚风不过如此啊！甚至就连图腾凤族的一些人也是对着楚风冷嘲热讽起来，真是人心可畏。哪怕楚风救了他们，可他们却也因为楚风出尽风头而对楚风心有怀恨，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楚风宰了他们而不爽。龙成宇与龙木西已经返回到了楚风身旁，原本想身在屏障之中，从外向内将楚风拖拽进去，可这一拖拽，他们发现楚风的确没有说谎，那个屏障就像是一道墙壁，那道墙壁将楚风拦得彻彻底底，哪怕他们身在屏障之内，也根本无法将楚风拖拽进来。怎么回事？为何这屏障对你差别待遇？楚风，你能看出端倪吗？龙成宇问。他是看不出任何端倪，只能看楚风自己了。看不出。楚风摇了摇头，他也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见状，龙成宇则是看向前方，血晶麒麟族的那位五品半神。喂，你刚刚说血脉，此地与血脉有何关系？你知道什么？龙成宇高声问道。龙成宇，难道你不知道吗？我还以为你大名鼎鼎的龙成宇，没有你不知道的事呢。那血晶麒麟族的五品半神没有回答也就算了，反而借机嘲笑起龙成宇。妈的，他可是欠揍！龙成宇目露怒意，算了，现在不是与他们交手的时候。龙木西小声劝道：“你们先进去吧，莫要错过了先机。”楚风提醒道：“行，楚风，我们先进去。你若无法进去，也不要勉强，就留在此地，在这里等我们即可。相信我，这一次我们靠自己也能顺利完成我父亲交代的任务。”龙成宇笑着拍了拍楚风的肩膀，旋即便继续向前行去。楚风，不要试了，就留在这里吧。龙木西也是说道。那血晶麒麟族是不是很危险？楚风以暗中传音的方式对龙木西问道。之所以这样问，是因为楚风知道龙木西本身也是一个脾气非常暴躁之人，可是此次面对血晶麒麟族，他竟然充当起了安抚龙成宇让龙成宇隐忍的角色，这足以证明血晶麒麟族很不好惹。放心，我们能够应付。龙木西少见的对楚风露出了一抹微笑，旋即也是转身前行。那屏障很是古怪，明明是看不见的，可却也具备着特殊的力量。明明图腾龙族的那些人还没有到那大门所在的位置，可是随着他们的前行，他们的身影却也逐渐变得模糊，很快便彻底消失在了楚风的视线之中。但楚风却并未放弃，而是一直努力观察着。可是，一番观察之后，他仍是看不出任何端倪。楚风，算了，这里可能有着特殊的限制，而你本身就是被排除在外之人，我猜这个限制很可能就是非妖族血脉之人无法踏入。毕竟无论图腾龙族还是图腾凤族，他们再怎么像人，可本身也算是妖族。至于那什么血晶麒麟族，一看就不是人，但你不一样，你是真正的人族。女王大人说道。其实不用女王大人说，楚风自己也有了这个猜测，虽不知道这件事背后的组织者究竟是谁，可从他找来这三个种族而言，便可以看出是有着一定要求的。图腾龙族和图腾凤族不用说了，这应该是当今浩瀚修武界妖族血脉最强大的两个家族之一，而那个血晶麒麟族同样并非善类，那个组织了这件事情之人必然知晓缘由，所以故意找来了这三个拥有强大血脉的妖族。楚风，你觉得那个背后的人会是谁呢？此人好像有点神通广大。女王大人又说道，就连他也开始这件事背后的操控者了。我猜测必然是一个身份不低于图腾龙族族长之人。楚风说道。你这都多余这么一猜。女王大人撇了撇嘴，其实我也很好奇，这个人究竟是谁？楚风是真的很好奇罢了，反正进不去，让我给这些龙之内丹淬炼一下。楚风盘膝坐下，将图腾龙族族长给他的100颗龙之内丹取出，不仅仅是龙之内丹，还有一些其他丹药，这些都是图腾龙族族人才能修炼的丹药。按理来说，外人是无法修炼的，可是楚风只要对这些丹药进行了淬炼，不仅可以用来修炼，且能够将这些丹药的力量发挥到极限。楚风，100颗龙之内丹，再加上这些其他丹药，能够帮助你突破修为吗？女王大人好奇地问道。龙之内丹虽然很强，可我现在
好歹也是2品半神了，我觉得应该不够，但就算不够，对我而言应该也是有着不小的助力。楚风说话间便开始布阵，没过多久，楚风便将淬炼阵法布置完成后，便又将这些丹药全部收了起来。虽然楚风如今结界之术比之当初有了提升，可是淬炼仍然还是需要一些时间的。楚风现在无法离开这里，原本打算修炼，你的朋友会有生命危险。可忽然一道声音在楚风耳边响起，是谁？听闻此话，楚风赶忙打量四周，那声音楚风不确定是从哪里传来的，可是在这里出现的声音必然不是寻常之辈。楚风怎么了？可见楚风如此，女王大人却是不解地询问起来。蛋，你没听到刚刚的声音吗？楚风对女王大人问道。没啊，什么都没有听到。女王大人道，所以只有我能听到的声音。此时楚风内心感到颇为惊叹，一直以来他都是能够与女王大人共享视听的，可是刚刚的声音却只有自己听到了，这说明是对方屏蔽了女王大人，竟然能只将声音传递到自己耳朵中，对方的实力似乎比楚风想象的更强。前辈可否现身？楚风问道，可却没有任何回应。楚风，你听到了什么呀？女王大人也是好奇地问道。我听到有人对我说，我的朋友有生命危险。楚风也是如实说道。难道是说龙成宇和龙木熙他们吗？女王大人问。身在这里，我觉得很可能说的就是他们。楚风说道。那他对你说是什么意思啊？你又进不去？女王大人不解。我再看看，应该还有其他方法可以进去。楚风向后退步，再度仔细观察那阻挡他的屏障，可却仍然什么都看不出来，这让楚风有些焦急起来。换做之前，楚风还没这么担心，可是那个声音提醒之后，楚风是真的有些担心了。你真的想救他们吗？而就在楚风无计可施之时，那道声音再度响起。想，前辈，我当然想。楚风赶忙回道。就在此时，楚风身旁的空间一阵蠕动，随后竟一道结界门浮现而出。若是真的想，便踏入其中接受淬炼。那位的声音再度响起。楚风，怎么出现了一道门？那是什么门？那位有告诉你吗？女王大人虽然听不到那位的声音，但却能够看到那道门。他觉得这忽然出现的门必然与那位与楚风对话的人有关。他说让我进入其中接受淬炼。楚风说道。那位到底是谁啊？女王大人问。前辈可否现身一叙？楚风问道。可这一次那位却没有了回应。楚风知道没有别的办法，而是直接踏入眼前的那道结界门之内。踏入其中，楚风便进入了一片荒原之中。这与楚风之前所踏入的淬炼之地有很大的不同，这里就像是一片真正的荒原。楚风一眼望去，能够看到的唯有荒凉，无法感受到任何淬炼的力量。楚风下意识地觉得，可能淬炼之地还要自己寻找。可楚风刚要动身，脚下的大地便开始颤动起来，颤动越来越强烈，目光所及处，大地都在剧烈摇晃。与此同时，楚风还能够闻到刺鼻的血腥之气。没过多久，滔天的巨浪便自远处浮现，并且以极快的速度向楚风靠近。那是血色浪潮，不仅仅是颜色像血，而是由真正的血液凝聚成的血色浪潮。那浪潮高度足有1000米，滚滚翻腾之间，拥有着极为强大的压迫感。血色浪潮速度极快，转眼间便将楚风淹没在了其中。此时再向四周望去，所有的一切都被这血色浪潮吞没。楚风就像是在一片血色海洋的海底深处。楚风，你没事吧？感觉怎么样？女王大人担心地询问起来。那血色浪潮给人的感觉太恐怖了，她实在是担心楚风。但我没事，没有任何感觉。楚风说道。没有感觉？女王大人诧异，这血色浪潮看着如此恐怖，女王大人还以为是多么恐怖的淬炼呢。的确没有太大的感觉。楚风说道。那这真的是淬炼吗？女王大人问。不太清楚，先等等看吧。楚风的确不太清楚，他只能感觉到这血液在浸泡着他，在侵入他的皮肤，没有痛感，就只像是寻常的被淹没了的感觉一样。只不过此时淹没他的不是水，而是血液罢了。楚风本来想着这可能只是开始，后面真正的淬炼应该就会来到。可是随着时间推移，一切并未发生变化，直到血液开始退去，楚风回到了荒原之上，并且踏入此地的结界门，涌现出了一股吸力，强行将楚风吸入其中。当楚风离开那结界门，那结界门也是立刻消散。咋回事？这就结束了吗？女王大人问道。好像是。楚风看了一下自己，发现残留的血液还留在自己身上，除了身上有着极为浓厚的臭味之外，他感受不到自己身体的任何变化。但是太臭了，那不是简单的血腥的臭，还有腐烂的臭味，总之令人作呕。哪怕楚风这种经受过诸多场面之人，闻到这个味道也是有些难以承受。不过楚风并未立刻洗去这个臭味，他反而觉得也许这个臭气熏天的味道就恰好是那淬炼的作用所在。不管了，试一试。于是楚风立刻转身，再度走向了靠近大门的屏障。这一次楚风仍是感受到了极大的阻力，可那屏障却不再像是一道铜墙铁壁一般坚硬。楚风可以进去了，虽然很是困难，有着极为强大的阻力，但至少楚风可以进去了。可以了吗？女王大人问。可以倒是可以，就是有点难。刚刚龙成宇他们应该没有这么大的阻力才对。楚风说道。尽管这阻力很强，可是楚风还是咬牙前行。但是太难了，就比如龙成宇他们前行也是较为吃力的，可是楚风前行遭受的阻力可能是他们的几十倍，甚至是上百倍，所以哪怕是楚风也是有些吃不消了。楚风走了没有多远，就已是汗流浃背，汗如雨下，但楚风并未放弃，而是咬牙坚持。可楚风还是小瞧了这阻力，起初是身体上的折磨，后面甚至延伸到了心灵上的折磨。楚风的耐心被消退，心烦意乱，那放弃的念头极为强烈，甚至感觉自己都快要疯了。可楚风仍在咬牙坚持，因为他觉得那个提示他的声音不是空穴来风，搞不好他不进去，龙成宇与龙木熙他们真的会遭受生命危险。他一定要进去，哪怕这个地方本身是还不属于他的，本身是排斥他的，可他也要进去一试，就是凭借着这强大的信念。楚风哪怕每踏出一步都艰难无比，可是最终楚风还是一步一步地走到了那大门打开缝隙的位置。当楚风的一只脚踏入那大门的一瞬间，楚风顿时感觉到了无比的轻松，那强大的阻力终于消失，他终于熬了过来，前方已经没有任何阻碍。而楚风回头观望，发现他所行之路乃是一步一个脚印，并且
那脚印乃是湿的，那是楚风的汗水。此时楚风气喘吁吁，可是看着来时之路，他却咧嘴大笑，笑得极为畅快，因为楚风清楚他能闯过那屏障是多么的不容易，艰难到哪怕是他也升起过放弃的念头，是无比强大的信念与毅力才支撑他走了过来。甚至楚风觉得，也就是他，换做其他人，可能根本无法坚持过来。而当他走到此地，再回头观望，已是胜利者的姿态，这种战胜艰难的快感，唯有经历的人才懂。就让我看看这门后究竟有什么。楚风踏入大门之中，第一时间扑面而来的乃是的刺眼的光芒。刺眼的光芒消散之后，哪怕是楚风也是目露惊讶，因为眼前所见实在诡异，就连女王大人也是忍不住道上一声：“这是什么鬼地方？”眼下楚风身处于一座巨大无比的岩洞之中，而岩洞之内有着多道紧闭的红色之门，每道门又都立在一片独立的水池之上，池水漆黑，冒着泡泡，散发着难闻的味道，就像是臭水沟的既视感一般。但那池水却有隔绝视线的力量，楚风也看不透那池子内究竟有什么。门与水池如此之多，大小自然也是不同。距离楚风最近的皆是小门与小池子，而距离楚风越远的门越大，那门所立足的池子也同样越大。最小的门不过1米高，楚风要进去都要低头才行。可是这岩洞最深处的那道门却已是高达万米，而那门所立足的池子同样巨大，那已不再是池子，而是一座湖泊。除了这些立于池子中的门外，在岩洞的两侧分别站立着100尊高达1000米的雕像，他们身穿铠甲，手持巨剑，整齐而立。而在岩洞的最深处，同样有着一尊雕像，这尊雕像与立于两侧的不同，这尊雕像比两侧的雕像大上数倍不止。他没有穿着铠甲，但轮廓却不并完整，但哪怕是那并不完整的轮廓，却也能大概看出他是一个丑陋的家伙。而除了门、池子、雕像之外，这里满地皆是骸骨，那皆是人族的骸骨，且都已没了本源，是远古时期的骨头。楚风拿起一根骨头观察了一下，道：远古时期，所以是远古时期，便有诸多强者来到过这里，然后陨落于此了。女王大人问：很有可能。楚风再度打量岩洞，虽然痕迹并不明显，但若仔细查探，的确有着许多远古气息残留，说明此地乃是存在多年之地，而并非简单的阵法凝聚而成。可传闻太古星海是源自于太古时期的试炼之地，为何会出现远古之物？就在楚风思考之时，那岩洞最深处，那尊恐怖的雕像缓缓地张开了嘴巴，紧接着一道生硬且嘶哑的声音也是自其口中传出：先入池，后入门，合格者可入，不合格者退。这个声音给予了楚风指引，但其实不用他指引，楚风也知道，想要进那个门，需要先进入对应的池子，池子是考验，通过考验，门才会打开。虽说在这里，楚风已经看不到龙成宇等人的身影，但却能够感受到残留他们的气息。他们选择了不同的门，甚至有些门前有着相同之人的气息，这说明有些人曾有过不同的选择。这里就像是一个中转点，又或者说在这里能够获取一些什么，门后才是真正要去的地方。这种情况下，这里的选择便很重要。正常来说，从越大的门内进入，应该可以获取的好处便越多。而事实上，龙成宇、龙木溪、凤九月、凤天圣，包括血晶麒麟族的五品半神以及那个齐威道，他们的气息最终也都停留在了此地较大的门前，但并不是最大的，只能是比较大。这说明选择也是有难度的，多半会经受考验。此地考验的最高难度，甚至拦住了龙成宇等人。有了这些信息，楚风也想先试试水，他选择了龙成宇最终停留的那道门。可楚风的一只脚刚刚踏入那水池，他便脸色巨变，只见黑水飞扬，楚风已是立刻纵身而起，离开了那片水池，并且只是一瞬间，楚风已是气喘吁吁，他被吓到了。楚风怎么了？见楚风如此慌乱地离开水池，女王大人紧张地询问起来。我刚刚那池水之中感受到了致命的气息。楚风说道。这么危险吗？那楚风要不算了吧。女王大人劝道。我换一个小一点的试试。不用担心，若察觉凶险，我会立即退出，绝不勉强。楚风是有分寸的人，有些凶险可以抗，有些扛不住。他觉得刚刚池中的凶险就是他所扛不住的那一种，这也是他为何会立即退出的原因。随后选择了一个稍微小一点的池子，可是这次与先前一样，楚风的一只脚刚刚踏进去，便感受到了致命的危险，吓得楚风又赶忙退了出来。紧接着楚风又接连换了几个池子，虽然那种威胁程度有所降低，但仍是致命的。楚风，这里本身就排斥你，有没有可能就算你进去了，也帮不到什么忙？女王大人说道。她的话中之意很明显了，她不想楚风冒险了。我选最简单的试试吧。楚风还是不想放弃，但贸然尝试也确实有危险。于是楚风也不再勉强，而是索性来到了最小的池子。若是这里还是不行，楚风似乎只能另寻他法了。站在这个池子前，楚风不由一笑。一直以来，楚风遇到这种挑战都是挑战最难的，可今日却只能挑战最简单的了。不过楚风倒也不气馁，反而笑颜以对，觉得这也是一种特别的体验。自从神雷入体，楚风便具备常人难以触及的天赋，这是他能一路从下界杀到浩瀚修武界，且成为一颗新星的基础。可此时因非妖族之人而遭受排斥，使得楚风的天赋无用武之地后，他倒是感受到了那些没有天赋之人的处境。若没天赋，应当如何？自然是从基础做起，脚踏实地，一步一个脚印的前行。这倒是让楚风对修武一途也有了一点新的看法。楚风踏入这个池子，虽然也能感受到一些威胁，但却是楚风能够承受的。他终于敢大胆地踏入池水之中了。那池子很浅，池水只过楚风膝盖，可忽然池内的水浪翻腾，有8个物体从水里钻了出来，他们身高不足半米，却拿着一根长达2米的棍子，长得跟小鬼一样。也不知道这么浅的水是怎么容得下他们的，但他们从池子钻出来之后，便挥动手中的棍棒对楚风进行捶打，一边捶打还一边发出尖锐的声音：汝等小妖也配来此，汝等小妖也配来此。
与此同时，在场的其他池子内也接着传来笑声，那笑声有的尖锐，有的低沉，有的浑厚的，甚至那些巨大池子内的笑声响起之后，整个岩洞都开始颤动。很显然，每个池子内都有一些东西存在，并且越是巨大的池子内，那里面的东西便越是强大。这也就难怪楚风刚刚踏入较大的池子，会感受到致命的危险了。因为笑声回荡整个岩洞，所以会产生一种个错觉，就仿佛立于岩洞的雕像们也在嘲笑自己一般。说来奇怪，一直以来楚风不会因为别人嘲笑而受影响，但此时他们的嘲笑就像是有魔力一样，让楚风感觉很是不爽。楚风尝试着将那小鬼踢开，可却诡异是，楚风的脚直接从小鬼的身体穿了过去。楚风也尝试接住那小鬼手中的棒子，可却发现那棒子楚风也无法触及，那小鬼能够碰到他，可他根本碰到小鬼。如果去尝试碰他们，自己的身体会从怪他们的身上穿过。随后楚风释放出结界之力以及武力都是没用，楚风的结界之力挡不住那小鬼，同样的也碰不到那小鬼，武力便更是如此了。这是什么鬼东西啊？女王大人问。不知道，应该是特殊的阵法吧。楚风道，让我出去试试。女王大人道，不用，反正没什么伤害，不管他们即可。楚风也不再管那小鬼，反正那小鬼的棍棒打在身上也不是很痛，索性便任由那几只小鬼不停地捶打着自己。楚风在观察着这池中之水，经过一番观察，楚风也是发现了事情的端倪。这池水排斥了他，自然而然的也就不会在这池水之中产生任何的交集，所以被认定为不配。而之所以排斥他的原因，也与之前的差不多，是妖。这里需要的是妖族的血脉。尽管楚风具有血脉之力，可是因为楚风是实实在在的人族，所以根本无法经受此地的考验。这也是为何那像是小鬼一样的东西会嘲笑楚风的原因。可能在他们看来，楚风能来到这里也是妖，但血脉之力如此之弱，必然就是小妖。看来只能想办法改变一些血脉的特征了。随后楚风便离开了水池，开始布置阵法，想要通过阵法来迷惑那水池。可哪怕阵法加持于身，楚风再进入水池，那水池也是没有任何变化，可那小鬼却会再度出现，再度挥动棒子捶打楚风。同时其他水池内那讽刺的嘲笑声音也是越发的刺耳起来。若是这样的话，根本就进不去了。此时楚风也是感觉有些头大，该想的办法都想了，但却根本没有作用。而楚风也深知，之所以自己布置了迷惑的阵法也是没有效果，乃是因为这里本身就是更为强大的阵法。楚风在这强大的阵法里面，想要用自己的阵法来迷惑人家，这简直就是班门弄斧。小鬼，你好像需要帮助啊！可就在此时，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听到这个声音之后，楚风就仿佛是遇到了主心骨一般，原本沮丧的他顿时变得有了底气。前辈，是您啊，您总算愿意搭理我了。楚风兴奋无比，更是赶忙将自己的意识投射进自己的丹田之内，因为那开口之人乃是自己的血脉之力。9只雷霆巨兽之中，那只红色的雷霆巨兽，这只红色的雷霆巨兽当初在古界的时候曾现身帮助过楚风，且给予了楚风指点，最后更是留下了一个手段给楚风。只不过因为他说过，那个手段只有一次机会进行领悟，楚风需要有绝对把握的时候再去尝试，否则后果就是将永远失去他的力量。正因如此，楚风也是不敢贸然尝试。而自那之后，这只红色的雷霆巨兽便也没有再理会过楚风。楚风本以为在领悟那手段之前，这雷霆巨兽不会再理会自己，不曾想今日竟再度开口，并且眼下楚风将意识投射进丹田之中，那只红色的雷霆巨兽不仅凝望着自己，更是向楚风靠近。太大了，实在太过巨大，巨大到明明他距离楚风还有着极其遥远的距离，可是楚风却已经快看不清他的全貌了。不是楚风的视线距离太短，而是那雷霆巨兽实在太过庞大，它之庞大简直难以形容。不过正因为很近，那雷霆巨兽体内的雷霆竹简也是同样变得更加巨大。那雷霆竹简正是这只红色雷霆巨兽留给楚风的手段，只是可惜楚风一直不敢尝试领悟。前辈，您能帮我吗？楚风也不兜圈子，而是直入主题，因为他很清楚，这雷霆巨兽在这个时候对自己开口子，多半就是想要帮助楚风解决问题的。小鬼，这里的阵法并不简单，你想用阵法改变血脉的蒙混过关，基本不可能。但此地阵法既是对血脉进行侦测，有一个方法应该有用，只不过需要你承受极大的痛楚，对你的身体也会造成负担。你愿意一试吗？雷霆巨兽浑厚的嗓音在这丹田世界内回荡，那感觉仿佛不是一个物体与楚风对话，更像是一个世界在与其交谈。尽管早就见识过雷霆巨兽的强大，可如今再度面对面，这种无与伦比的压迫感仍是让楚风感到兴奋。对，不是恐惧，而是兴奋，毕竟这是属于自己的力量，只是自己还无法驾驭而已。但楚风知道，他迟早有一日可以驾驭。前辈，晚辈愿意一试。楚风果断应道。听闻此话，雷霆巨兽淡淡一笑。楚风这个回答显然早就在他的预料之中。你选择此地最大的池子进去，进去之后，本尊会将本尊的一小部分力量传递给你，你再自己进行释放，凭借本尊的血脉之力，哪怕你不是妖族，但应该也能够通过。但若是没有反应，那便说明此地阵法不仅仅是针对血脉之力，你便直接放弃吧，因为那不再是你努不努力的问题，而是此地设计的问题。雷霆巨兽说道。晚辈知道了。楚风应下之后，赶忙照做，选择了岩洞最深处那个最大的池子。但楚风并未立刻进去，而是来到池便停了下来。前辈，刚刚那个声音您听到了吗？楚风是想从雷霆巨兽这里打探一下，那个提醒他龙成宇等人可能会有危险的人是谁。本尊是见此地的阵法，瞧不起你的血脉，本尊才帮你进入这池水一事。本尊出手已是破例，其他的事情莫要询问本尊。雷霆巨兽说道。嘿嘿，好。见状，
楚风也不好多问，而是直接掠入了池水之中。这池子比之前楚风踏入的小池子大了数千倍不止，这已经不能说是一个池子了，而是一座湖泊。可就是这样面积辽阔的巨大池子，楚风踏入其中，那水竟也只是过了膝盖，与先前那池水的深度几乎没有任何差别。但值得一提的是，那种致命的威胁再度涌现而出。不过楚风这一次并未退缩，因为这一次的他已是有了底气。咕，很快那池水便开始翻腾，紧接着一个个高达千米的巨大身影从那池水之中钻了出来，他们个个长相丑陋，但却杀气腾腾腾，那强大的压迫感比先前的那些小鬼不知可怕了多少倍。如果说之前的是小鬼，那无疑此时出现的乃是巨大的恶鬼。汝等小妖也敢到本尊之地试水，实乃找死！那些巨大的恶鬼一边辱骂着楚风，一边挥动手中兵刃便向楚风砍了下来。区区阵法所化，也敢自称本尊？雷霆巨兽轻哼一声，同时楚风感觉到一股极为强大的血脉之力自丹田内喷涌出，融入自己体内，已然可以自己所用。尽管这力量出现之后，楚风感觉自己的肉身都将要被撕裂，可楚风仍然是紧咬牙关，顺势将这股力量释放而出。刹那间，红色的雷霆之力自楚风体内扩散而出，那雷霆之力之磅礴，何止这片湖泊，瞬息之间便覆盖了整座岩洞。这一刻，整个岩洞红光普照，雷鸣四起，已彻底被那红色的雷霆所占据。这雷霆之力给楚风的感觉，就像是每次突破那神雷落下的感觉。正常来说，这样的雷霆之力，除了有可怕的威势之外，本不该具有任何的破坏力。可是身在此地，这雷霆之力却有了破坏力。哇呀！只见原本对楚风挥动巨刃的巨大恶鬼，此刻张着大嘴，哀嚎不断，且庞大的肉身，肉眼可见的分崩瓦解。不仅仅是他们，其他池水之中也没有了那吵闹的嘲笑之音，反而尽是惨痛的哀嚎。看来这雷霆之力不仅仅是针对这座池子，整个岩洞的所有池子，那池子内的所有小鬼皆是遭受了波及。不过那哀嚎存在的时间很短，之所以很短，乃是因为那些小鬼都已经死去。毕竟就连那巨大的恶鬼，在那雷霆之力的覆盖下，也不过撑了短短一瞬间，便彻底瓦解。这些先前带给楚风致命威胁的存在，在雷霆巨兽面前却是如此的不堪一击。巨大恶鬼瓦解的肉身并未散去，而是化作一团雷电交织的气焰，向楚风飞掠而来。那气焰是恶鬼所化，至于雷电，其实乃是楚风释放出的血脉之力。不知为何，二者相融了，并且融合得非常完美。同时，其他池子内也有一团团雷电气焰升起，纷纷向楚风汇集而来。那是特殊的力量，虽无法让楚风战斗所用，但在其他地方必然有着大用。楚风猜测，很可能与之前图腾龙族族长所说完成的阵法有关。忽然，岩洞两侧以及最深处的所有雕像竟动了起来，他们齐刷刷地跪拜在地，吾等恭迎妖王临世。只是这一句话，足以证明楚风的血脉之力在他们心中是何等的分量。虽然是不过是阵法，但这牌面却是妥妥的。可是听到这样的赞美，雷霆巨兽却是轻蔑一笑：妖王，就算他们口中的妖王，看到本尊也只能如他们一般跪着。前辈，您实在太强了，这些鼠辈在您面前不堪一击，想必前辈的手段也同样非同小可。只是奈何晚辈实力太弱，还不能掌握前辈的手段。真是好奇，前辈的手段到底是怎样的神通？楚风嘿嘿笑道：小鬼，想套本尊的话是吗？雷霆巨兽淡淡一笑，一副识破楚风的架势。没有没有，晚辈怎敢套前辈的话？晚辈真的只是想知道，那到底是怎样的手段？楚风这是实话，他是真的想知道这只红色雷霆巨兽给他的是怎样的手段。别寄予厚望，就当做是一本寻常武技即可。但切记，你只有一次机会，没有绝对把握，莫要尝试融合领悟。雷霆巨兽说道：晚辈谨记前辈的提醒，所以才迟迟没有尝试。但前辈的手段必然不是寻常武技可比。楚风正笑着说话，可忽然脸色巨变，随后直接扑通一声半跪在了地上。原来是此地恶鬼化作的力量已经全部融入楚风体内，那力量虽然对楚风战力没帮助，但却也是极为利奥德，也可能是融合了楚风释放出的血脉之力，会产生一些共鸣。所以在那力量融入体内的时候，楚风的身体也是在一种特别舒适的感觉。可当那力量完全融入楚风体内，那种属实的感觉也随之消散。当楚风的状态恢复自己原本的模样，那痛感也便席卷而来。这难以忍受的痛楚，自然便是先前雷霆巨兽所说的。楚风不敢怠慢，赶忙取出缓解伤痛的丹药，并且直接拿出了一些自己最珍贵的丹药。这正是图腾龙族族长给他的，不曾想这么快就派上了用场。丹药入口，立刻化作强大的疗伤之力，席卷全身。可楚风不仅没有好转，反而感觉痛苦在增强。不是那疗伤丹药效果差，而是这反噬之痛太强了。怎样，小鬼，现在知道本尊没骗你吧？本尊知道你这小鬼忍耐力强，但这种痛可不是忍耐力强就能忍受的。你的身体是真的受到了创伤，没办法，你的修为太弱了，哪怕本尊只是借给了你极小的一部分力量，你也仍难以承受。雷霆巨兽道：的确酸爽，但能见识到前辈的手段，完全值得。楚风说道：少拍马屁，本尊要走了，你有什么话想说吗？雷霆巨兽问。晚辈没啥说的了，但真的非常感谢前辈出手相助，如若不然，晚辈定是难过此关。楚风说道：不必谢，本尊也只是见此地阵法瞧不起你的血脉，想为自己证明而已，接下来的路靠你自己了。提醒你一句，这里可不太简单，眼前所见未必如实。雷霆巨兽此话说完，楚风所在池子的大门也是缓缓开启，那大门的另一端，鸟语花香，似是一个完整的世界。
可楚风还来不及认真打量，便扑通一声趴在了地上，针扎、刀割、剑刺一般的痛感席卷全身，并且越来越强烈。楚风感觉浑身都要被撕碎了一样。最可怕的是，这种痛感竟还在增强，太痛了，比楚风预想的要痛得多，甚至楚风痛得头昏眼花。明明淡淡的声音一直响彻，可楚风却已经听不清淡淡在说什么了。可就在楚风即将痛到晕眩之际，却有一道极为清晰的声音映入楚风的耳帘之中：“你的血脉之力倒是很不简单。”听到这个声音，楚风顿时大喜，这正是之前提醒楚风龙成宇他们可能会遇到危险的那个声音，并且这一次与之前不同，楚风能够听到那位声音传来的方向就在楚风前方不远处。楚风敢想抬头看看对方究竟是谁，可头还没有抬起来，便感觉一只手掌落在了自己的脑袋之上。那只手刚刚落下，楚风便感觉一股极为温暖的力量覆盖全身，那温暖的力量正快速治愈楚风身上的痛楚。与此同时，那位的声音也是再度响起：“你愿为朋友闯不该闯之地，勇气可嘉。此罗盘算是对你的奖励，你若能够将其解开，岂可救你们性命，否则等将皆命丧于此。”那位此话说完，楚风便感觉其放在头顶的手掌移开，而此时楚风虽然身上仍有残留的痛感，但却已然能够自由移动。于是楚风立刻起身，想要看看究竟是何人在暗中帮他，可却发现那原本就在身前的存在消失了，消失的彻彻底底，没有留下一点气息。可偏偏在楚风脚下出现了一道古铜色的罗盘，若不是这罗盘出现，楚风甚至怀疑刚才经历是否是幻觉。不可能是幻觉，刚刚因承受雷霆巨兽的血脉之力所造成的痛苦是那么的难以忍受，能够短时间内让其恢复到这种程度，若不是极为强大的存在帮忙，是不可能的。楚风将那罗盘拿起，发现这是一道谜题罗盘，而解密的方式也有些复杂，楚风一时间也无法判断。多谢前辈。虽然那位消失不见，可楚风还是手握罗盘，对着那位先前所站立的位置施以毅力。而此时楚风也终于能认真观察门外的世界，这个世界鸟语花香，可谓美轮美奂，但相比于门外的美景，楚风目光所关注的却是远处的光柱。36道光柱自大地而起，直冲天际，仿佛连接着天地。那些光柱距离都很远，但楚风却看得非常清楚，并不是楚风视线足够远，而是那些光柱本身就是强大的阵法，会引人瞩目。莫说楚风，就算寻常人看不到远处的景色，但也能够清楚地看到那些光柱。眼下36道光柱，有4道光柱有了变化，其中1道有龙之虚影缠绕其中，另有1道有凤之虚影缠绕其中，而其中2道则是蓝色的麒麟虚影。看来那些便是图腾龙族族长嘱咐的需要完成的阵法。楚风猜测到，这血晶麒麟族有点厉害啊，竟然已经率先完成2座阵法了，看来图腾龙族是遇到对手了。女王大人说道。其实不用女王大人说，楚风也看得出来，如果说完成阵法的数量是一场竞技的话，那么显然图腾龙族已然落了下风。尽管现在的楚风并未完全恢复，可却还是强忍伤痛，立刻动身飞入了门外的世界之中。至于女王大人也并未劝阻，她了解楚风宁愿自己受苦，也不会置朋友安危于不顾，所以每到这种时候，女王大人都不会劝楚风，反而会安安静静的默默的支持楚风。楚风还能感受到龙成宇等人残留的气息，所以直追那气息而去。因为楚风觉得自己在刚刚岩洞内获得的气焰力量很可能就是完成那阵法的关键所在，倘若真是如此，自然可以帮到龙成宇他们。顺着气息前行，楚风很快便来到了一座阵法之前。尽管早就知道阵法不简单，可那阵法之大，覆盖之地堪比一片山脉，真的到了近前才能真正感受到它之壮观。而这阵法延伸出了一座阵眼，阵眼乃是开启状态，眼下阵眼内有着2队人马，分别是图腾龙族与图腾凤族的人马。不过龙成宇、龙木西以及凤天胜还有凤九月皆不在这里，但也有一些熟人，图腾龙族的龙闪闪、龙福来等人都在这里。除了他们外，还有图腾龙族的其他人。眼下他们在那阵眼之中，一个个眉头紧皱，面容扭曲，应该是承受着不小的痛楚。而与此同时，肉眼可见的气焰正纷纷自他们体内涌现，融入那阵法之中。2族的气焰相同，唯一的区别是图腾龙族释放的气焰带有龙的虚影，而图腾凤族的气焰带有凤的虚影。原来如此，看到这里，楚风明白了2件事。第一件事，那气焰应该都是那些恶鬼所化，然后与自己血脉相融而成。其实楚风体内的气焰也是如此，只不过因为楚风是天雷血脉，所以他的气焰之中不是具体的虚影，而是道的红色雷霆。第二件事就是楚风猜测的很对，完成这阵法的确就是需要那恶鬼化作的气焰，只是这完成阵法的方式更加简单粗暴，比楚风想象的还要简单，好像直接将那气焰融入到阵法之中便可以了。但楚风并不知道为何这些人会如此痛苦，难道说是因为释放这力量的时候会有痛感吗？在楚风思考之时，有图腾龙族的一个人则是发现了楚风。楚风少侠，是楚风少侠。楚风少侠也进来了，他看到楚风激动不已，立刻兴奋的大声呼喊起来。紧接着图腾龙族的所有人都赶忙将目光投向楚风。楚风，那龙闪闪和龙福来看到楚风之后更是激动的离开了阵眼，跑向了楚风。太好了，楚风少侠来了，这阵法我们能完成了。与此同时，图腾龙族的其他小辈也纷纷发出欢呼。自从楚风出现，实在带给了他们太多惊喜了，以至于他们看到楚风之后，便觉得这个他们难以完成的阵法，楚风可以帮他们完成。你们真是搞笑啊！堂堂龙族之人，居然以一个人族为首是瞻。可在图腾龙族众人兴奋之时，图腾凤族的那些人却是冷嘲热讽起来。尤其是其中一名长着鹰钩鼻子的女子，她看楚风的时候，更是白眼都快翻上天了，对楚风有着极大的敌意。这名女子，楚风早在妖鹤里面就见过，当时她还是图腾凤族内率先对楚风求助的人之一，不曾想离开了妖鹤后不知感恩，
反而对楚风有如此大的敌意，你们倒是有趣，忘记在那妖河之内是谁保住你们狗命了？是不是因为多花了报酬，所以怀恨在心，便无脑诋毁？哪怕明知道楚风少侠的本领，却也不愿承认。图腾龙族的众人倒也不甘示弱，以龙闪闪为首，开始反驳图腾凤族。这样的场面倒是让楚风心中颇感欣慰。他可还记得刚认识龙闪闪他们的时候，他们是什么态度？那个时候的他们对待楚风，甚至比图腾凤族的人还过分。可现在却如此维护楚风，尽管他们态度转变，是楚风靠自己的本事，可这又如何？这本事不也是楚风自己的？反而用自己的本事让对方给予尊重，这种感觉是格外的爽。但是对于图腾龙族众人的维护，图腾凤族的众人不仅不以为然，一个个的反而更加来劲。尤其那名鹰钩鼻的女子，以她为首的一些人，竟也学图腾龙族的人，纷纷从阵眼内走出来，那个架势，非要变一个高低不可，甚至完成阵法都成为次要的了。你们也不仔细看看，他都什么模样了？那岩洞内的考验你们都忘了，这里需要的是妖族血脉，并且是妖王级别的妖族血脉，寻常血脉都不行。他区区人族能够来到这里已是奇迹，你们居然还指望着他能够帮你们完成阵法？图腾凤族那鹰钩鼻的女子指着楚风说道：“楚风少侠，你没事吧？”而此时图腾龙族的众人才反应过来，楚风此时的状况好像真的不太好，不仅看着很虚弱，并且身上还有着一股臭味。这股臭味乃是进入岩洞之前的淬炼所致。虽然后面楚风有布阵清洗，可这臭味太强了，仿佛渗入了灵魂。哪怕楚风如今布置的阵法威力强大，可是却也未能将这臭味全部清洗掉，但实际上已经清洗了大半的味道。如若不然，那个味道恐怕足以让这些当场跪在地上呕吐不止。至于虚弱，乃是因为承受了红色雷霆巨兽的血脉之力，尽管那个神秘的存在帮助楚风缓解，但却并未痊愈，所以楚风现在给人的感觉也的确不是很好。我没事。面对龙闪闪等人的关心，楚风微微一笑，旋即问道：“完成这阵法会有好处吗？”“会有好处，完成阵法之后会有修炼的机会，但是不确定对楚风少年你会不会有帮助，因为这修炼好像是针对我们妖族血脉的。”龙闪闪说道：“让我观察一下。”楚风走到阵眼前，将手放在阵眼之上，便很快了解了这阵法的属性。就如龙闪闪所说，若是阵法完成，的确会回馈好处，那其实也是类似淬炼，淬炼的是血脉之力，所以这好处也的确对楚风无用，是针对拥有妖族血脉之人的，并且谁完成的阵法便会拥有掌控权。这也是为何图腾龙族与图腾凤族的人都在拼命往里面灌输那力量，因为他们想要获得掌控权，只要获得掌控权，就可以将另外的人排除在外。但同时，若是获得掌控权，其实是可以允许其他人进行修炼的。当然，图腾龙族与图腾凤族都不会便宜了对方，若是获得掌控权，自然是自己享受这个机会。可是倘若楚风获得这个掌控权，楚风便完全可以让图腾龙族的人进去修炼，虽然对我无用，但我可以帮你们，你们都出来吧。楚风对着还留在阵眼内的图腾龙族的人招了招手，而那些人也很听话，竟真的全部从阵眼内走了出来。见状，图腾凤族的人有些慌了，原本停住灌输力量的人再度开始向阵眼内灌输力量，而原本离开阵眼的人也开始回到阵眼之内。你们慌什么？还真的以为他一个人族能够完成这座阵法不成？也就图腾龙族这些蠢货才会如此相信他。可是图腾凤族那位鹰钩鼻女子却是不以为然。听他这么一说，图腾凤族的许多人倒也是放松了警惕，甚至就连图腾龙族的许多人心中也开始没了底。虽然那女子的话很难听，但却也并非毫无道理，就连他们自己也知道这里是针对妖族而设下的，并且先前楚风连那岩洞都进不去，这也是他们亲眼所见的。这里的一切的确在排斥人族。楚风在这里真的还能发挥出他逆天的本领吗？可楚风淡淡一笑，直接踏入阵眼之内。随后楚风手掌摊开，刹那间红光普照，电闪雷鸣，是雷电。红色的雷霆之力如火山喷发一般自楚风体内释放而出，向那阵法冲击而去。此一刻，那原本已经充斥在了阵法内的龙族与凤族的气焰，在楚风这红色雷霆的面前，顿时变得微不足道起来。楚风的红色雷霆太过磅礴，太过凶猛，龙与凤算什么？楚风的雷霆之力才似真正的蛟龙入海，将那阵法搅了个天翻地覆。这样下去，很快就会将那阵法填满。怎么会这样？这个家伙不是人族吗？他怎么掌握如此磅礴的气焰？这一刻，原本等着看笑话的图腾凤族众人再也笑不出来了，因为这简直不像是一个人所拥有的气焰，太过磅礴了。如果说他们释放的气焰如溪流一般，那楚风释放的气焰简直就是海啸。无知的东西，他们能斩杀几只小鬼，你可是将整个岩洞内的所有恶鬼不全部抹杀了。女王大人听到那些人的议论，不由得得意起来，但同时却有些遗憾，那场面那等壮观，只是可惜他们没见到。如若不然，怎敢如此造次？实际上，尽管岩洞内的场景他们没见到，可此时楚风的表现却已经将众人吓得不轻。唯有那名鹰钩鼻的女子还在强装镇定。你们慌什么？她不过虚张声势罢了。她体内的血脉不要钱吗？可以这样释放。再者说了，释放血脉是极为痛苦的，她却面无波澜，这怎么可能？这分明就是假的，应该是阵法伪装而成，并非真正的从岩洞内获取的力量。那鹰钩鼻女子此话一出，众人倒也觉得有着几分道理。先不考虑这可怕的量，只是说释放血脉之力，他们可都亲身体会过的，那简直要将自己身体掏空。可是楚风却面无波澜，就算他再能忍，也不当如此，这的确不合常理。可下一刻，那阵眼之内一股强大的冲力出现，将还在阵眼内的所有图腾凤族之人都强行推了出来，并且
那力量太过突然，使得他们出来的样子很不好看，一个个连滚带爬的，那叫一个丢脸。但人们却根本没心思关注这些了，因为眼下那整座贯穿天地的阵法已是有了极大的变化。耀眼的红色雷霆如同狂暴无比的猛兽，在那光柱之内四下奔腾。他们身在此处，甚至能够听到阵阵低吼，那是交织着雷鸣的低吼，那种压迫感比魔兽的低吼不知强了多少倍。见此一幕，所有人都是目瞪口呆，因为此等景象已说明了此时的情况。这阵法已然完成。我的天啊，楚风少侠，你也太厉害了吧！你居然这么容易就将这阵法完成了。此时，龙珊珊等图腾龙族的众人激动的手舞足蹈，可是图腾凤族的众人可就是面如死灰。你们刚刚说什么来着？说楚风少侠区区人族无法完成这座阵法，那现在的情况又当怎讲？龙珊珊和龙福来自然不会放过图腾凤族的那些人，开始当面嘲笑。而面对得意的龙珊珊与龙福来等人，图腾凤族的那些人则是低头不语。本来他们是不服的，可是看到楚风真的挥手之间就独自一人完成了这样一座阵法，他们真的是想不服都不行了。甚至楚风刚刚的行为对于他们来说，比吆喝内的所谓冲击力还要大得多。而就在此时，阵眼开启，楚风从阵眼内走了出来。见状，龙珊珊等人第一时间将楚风团团围住，那夸赞的话语响彻不停。莫说女子了，就连龙福来这些男人们看楚风的眼中都涌现出了浓浓的崇拜之色。程宇兄他们是向那个方向去了吗？楚风指着前方对龙珊珊问道。他能感觉到前方残留着龙成宇的气息，若要找龙成宇，还要继续前行。对，程宇少爷他们在前边。龙珊珊点头道，我知道了，你们进去修炼吧，我去找程宇兄他们。楚风对龙珊珊等人说道。而龙珊珊等人也不敢怠慢，纷纷钻入了那阵眼之中。因为这阵法已被楚风所控，所以只要楚风愿意，图腾龙族的人进入其中便完全不会遭受排斥。而此时阵眼之外便只剩下了楚风与图腾凤族的那些人，他们此时一个个将头压得更低了，他们都不敢与楚风对视，但同时却紧张地握紧了手掌。他们觉得接下来难免会迎来楚风的一番羞辱，可就算羞辱，他们也要受着。圣王败寇乃修武界的铁则。可忽然一阵清风拂过，楚风直接离开了。别说羞辱，楚风离开之前连看都未曾看他们一眼，完全将他们无视了。可楚风这样的举动却让他们的内心遭受了更大的创伤，这比楚风羞辱他们还让他们难受。此时楚风向龙成宇可能在的位置快速行去，如果说先前还不确定的话，现在几乎可以确定自己可以帮助图腾龙族。尽管完成那阵法对于楚风而言没有好处，可是能够帮到图腾龙族本来就是楚风来此的目的。楚风，你刚刚释放那力量没有别的感觉吗？女王大人问。也不能说没有，但是很平常的感觉，就像是自己喝了一些水然后又吐出去了差不多。楚风说道。说什么呢？本女王的意思是你有没有不舒服的感觉？原来女王大人是担心楚风，毕竟先前她也是亲眼见到图腾龙族与图腾凤族那些人在向那阵法内灌输力量的时候有多痛苦，而楚风眨眼间就灌输了那么多的力量。女王大人自然担心，她担心楚风也是付出了不小的代价，只是嘴硬没有告诉她而已。没有，一点感觉都没有。我也不知道为何他们会那样痛苦，但如果猜测的话倒是有迹可循。我觉得很可能他们之前经受考验，释放的是自己的血脉之力，虽然他们自身的血脉之力也得到了小鬼所化作的气焰相融合，但实际上那气焰相融的乃是他们全部血脉，这也就导致他们释放那气焰的时候也在消耗自己的血脉，所以才会如此痛苦，有如此大的负担。但我不是，那前辈的力量太强了，他不过随便释放了一点血脉之力而已，但却已然可以抹杀所有恶鬼，而恶鬼气焰相融的也不过是前辈丢出去的力量，而并非我自身体内的血脉之力，因此对于我而言，那力量就像是白给我的，尽管能为我所用，但与我自身的血脉其实并没有什么联系，所以我释放这力量便不会对自己的血脉有任何消耗，自然也就不会痛苦了。楚风讲出了自己的猜测，所以你真的没事？相比于楚风的猜测，女王大人更关心楚风的身体。真的没事，你看我这不是活蹦乱跳的。楚风说道，好像听声音确实比先前还好了一些。没事就好。女王大人放下心来。可忽然楚风目光变得凝重起来，前方有一队人马正在快速的向楚风的方向飞掠而来，那乃是图腾凤族的人，虽然不是全部人马，但是为首的却是图腾凤族之中最强的凤九月以及凤天圣。因为楚风急着动身，所以并未隐藏身形，当楚风发现对方的时候，对方也发现了自己。凤九月他们迎面来，当看到楚风出现在这里，同样很是意外，但他们的目标似乎并不是楚风。楚风猜测他们的目标应该是自己刚刚所完成的阵法，他们应该是知道那个阵法那里有他们家族的人，但是此时那阵法完成之后呈现出的既不是他图腾凤族的血脉力量，也并非图腾龙族，甚至也不是血精麒麟族，反而是红色雷霆，并且那红色雷霆给人的感觉是如此的可怕，所以他们应该是想要去一探究竟的。很快楚风便与凤九月等人在空中相遇，果然他们选择与楚风擦身而过。等一下，可忽然凤九月停了下来，回头叫住了楚风。有事？楚风倒也没怂，而是同样停下，对其问道。凤九月大袖一挥，一个盒子丢向了楚风，随后也不再说话，而是直接动身，继续向那阵法飞掠而去。姐，你凤天圣见凤九月直接走了，他则是看了一眼楚风的盒子，有些不太甘心，但最终也没说什么，而是看了楚风一眼后，向他姐姐追赶而去。至于楚风，先是观察了一下那盒子，发现盒子没有任何机关之后，这才打开。打开之后发现竟是一颗金灿
灿灿的丹药，疗伤丹药，并且价值极高，丝毫不弱于图腾龙族族长给他的疗伤丹药。但图腾龙族族长给自己那么贵重的丹药，乃是因为楚风已经多次帮到了他图腾龙族，并且此次也是希望楚风能够继续帮助他图腾龙族小辈，他们之间已经有了非同一般的友谊。但这凤九月可并非如此，楚风与图腾凤族没有任何友谊。楚风不仅在妖鹤里面宰了他们一次，并且实际上还在妖鹤之内杀了他们图腾凤族的人。尽管图腾凤族的人不知道此事，可只凭借楚风之前狠宰了他们，他们对楚风也应该是敌视的。就比如先前阵法处遇到的那些人，他们对楚风就很敌视。其实那些人才是正常的反应。所以凤九月将这么贵重的丹药给自己，就只有一种可能。哟，这个凤九月挺有眼光啊，居然懂得与你交好。看你负伤了，就给你这么贵重的丹药。看来图腾凤族的人也不全是傻子嘛。女王大人说道。而她的话也正是楚风所想，倒也是好事。有脑子总比没脑子强，同样的多一个朋友总比多一个敌人强。楚风淡淡一笑，随后将这盒子收了起来后，便继续前行。楚风原本是想找龙成宇的，可是当楚风到达下一座阵法之后，在这里虽然见到了图腾龙族的人，但却并未见到龙成宇和龙木西。这里也有熟人，龙须大人亲孙女龙滋滋，图腾龙族族长之女龙玉红皆在这里。虽不是龙成宇与龙木西率领，可以龙滋滋与龙玉红的实力，这队人马也绝对是图腾龙族的精英人马了。但同时这里还有一队人马，乃是图腾凤族的人。这伙图腾凤族的人同样实力不凡，他们都在阵眼之内，在全力以赴的释放气焰，想完成阵法。而他们这批人可比先前龙珊珊他们强多了，他们是完全可以完成这阵法的。眼下是在争取这阵法的掌控权，因为太过认真，他们倒是没有发现楚风。需要帮忙吗？楚风来到阵眼前问道。他这一开口，龙滋滋与龙玉红等人才发现楚风。楚风，你也进来了，这可太好了。见到楚风，那龙滋滋也顿时喜笑颜开，就像是见到了朝思暮想的亲人一般。龙玉红虽然没有说话，但从他的眼神也能看出，见到楚风他也并不排斥，反而也是有些高兴的，只不过没有龙滋滋反应那么强烈罢了。我帮你们完成这阵法吧。楚风也不兜圈子，直接说明了来意。楚风，这阵法可能与……龙滋滋还想解释这阵法的特别之处，想告诉楚风这阵法是有限制的，可他话没有说完，楚风便指了指身后那红色雷霆的阵法。那是我做的。楚风说道。听闻此话，龙玉红也是目露惊讶，而龙滋滋更是惊讶的张大了嘴巴。我去，那座阵法是你完成的吗？楚风，你也有妖族血脉吗？龙滋滋说话之间已经从阵眼内走了出来。我倒是没有妖族血脉，但是我的确可以完成这阵法。楚风说道。大家都出来吧。龙玉红此时也走了出来，他在图腾龙族内的分量可是不低，他这一发号施令，哪怕现在是竞争这阵法的关键时刻，但图腾龙族内的所有人便都乖乖走了出来。当然他们如此听话，不仅仅是因为龙玉红的小姐身份，也是因为他们知道楚风的确具有本事之人。我劝你们也出来，不然我完成阵法的时候，这阵法会将你们驱赶出来。楚风看向阵法内的图腾凤族的众人，图腾凤族的众人没有理会楚风，反而是嗤之彼夷，同时他们开始全力冲击阵法，比先前更加卖力。其实这阵法已经快要完成了，只是先前双方在争夺掌控权，现在图腾龙族的离开了，对他们来说乃是难得的良机，怎么可能让给楚风？既然如此，那就别怪我了。楚风说话间便开始释放出自己的气焰，那气焰一经释放，所有人都可以确定楚风并没有说谎。那红色雷霆交织的气焰，不正是与那已经完成的阵法内的红色雷霆一模一样吗？最主要的是，楚风释放的雷霆气焰极为磅礴，正以极为可怕的速度蚕食图腾凤族众人已经释放在阵法内的气焰。可恶！见此情形，图腾凤族的人慌了，因为他们看得出来，按照这个形势，这阵法真的会被楚风掌控。可他们早已经施展全力，现在再怎么着急也没用。但见此情形，图腾龙族的人可就开心的合不拢嘴了。奇怪，楚风少侠的血脉不应该是9色雷霆吗？为何现在却只有一种颜色？但兴奋之余，也有图腾龙族的人表示不解。他们之所以看到那完成的红色雷霆阵法，没有联想到楚风，就是他们都知道楚风乃是天级血脉者，而天级血脉者的标志乃是9色雷霆。可那阵法内映射而出的只有一种红色雷霆，且那红色雷霆给人的感觉极为残暴，那压迫感比他图腾龙族的血脉还要强大，所以他们才没有联想到楚风，甚至觉得那可能是血晶麒麟族的特殊手段。不知道楚风的手段总是出乎意料，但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要赢了。龙滋滋说道。他此时满脸笑意地看着楚风，连说话的时候都是嘴角上扬的。相比于其他人，他根本不关心楚风的血脉为何只有红色雷霆，此时他的眼中只有楚风。见到这样的龙滋滋，龙玉红不由翻了个白眼。他可还记得当初在图腾龙族的藏兵殿内，龙滋滋对楚风是怎样的态度？只因楚风多看了几眼神兵银龙长枪，龙滋滋便直接恶言相向，对楚风冷嘲热讽。还是龙玉红看不下去，替楚风说了句话。而当时龙滋滋对楚风的敌意有多深，哪怕是龙玉红开口，龙滋滋也毫不退缩，反而将恶意扑向了龙玉红。可再看看现在的龙滋滋，哪怕是龙玉红这种对男女感情没有什么经验的人，也看得出来，龙滋滋对楚风已经不太简单。那个时候谁会想到，身为龙须大人亲孙女的龙滋滋，拥有绝对天赋与身份的龙滋滋，有朝一日会变成一个外族之人的小迷妹。可是龙玉红再度将目光看向楚风，看着那正以一己之力扭转乾坤、掌控大阵的楚风时，而面对这样的楚风，同样高贵自负的图腾凤族众天才却只能干着急而无能为力时，他却完全能够理解龙滋滋的变化。同时他也早就知道为何龙成宇与龙木西会愿意与楚风结交，且如此维护这个男人的
的确强到离谱，甚至不能用正常逻辑来审视。这个家伙简直变态。龙玉红心中叹道，但他眼中的变态绝对是褒义词，是因为楚风太强了。猛然间，图腾凤族的众人一个个人仰马翻的飞了出来，他们是被那阵眼强行推出来的。可同样在阵眼之内的楚风却是完好无损。很快，整座阵法之内都涌现出了狂暴的红色雷霆，这座阵法也已然完成。楚风做到了，虽在意料之中，但却也仍让人感到震撼。楚风，你太强了吧！哈哈，我看那血精麒麟族的人还怎么狂。楚风还未走出来，龙滋滋便来到阵眼前，激动的手舞足蹈。但激动的可不只是他，图腾龙族的所有人都很激动，他们都觉得有楚风在，这次任务没有人会比他们完成的漂亮。你们进去修炼吧。楚风走出来后，对龙滋滋他们说道：“暂时还不行，我还要去争夺其他阵法，况且占据其他阵法也需要我们图腾龙族等人啊。”龙滋滋说道：“也对。”楚风也觉得龙滋滋说的很有道理，你们先进去吧。龙玉红对图腾龙族的部分人说道：“楚风，多谢了。”图腾龙族的那些人先是向楚风道谢，这才进入那阵眼之内。而他们刚刚进入阵眼没多久，远处的光柱也是有了变化，那道光柱出现了麒麟虚影，又有一座阵法被血精麒麟族所占据。但是很快，远处又有另外一座阵法出现了龙之虚影，是被图腾龙族所占据了。血精麒麟族的确有些手段，他们已经占据了3座阵法，依旧处于领先位置，甚至与图腾凤族的差距更大了。但是龙滋滋与龙玉红等人却丝毫不慌，因为眼下从表面来看，有3座阵法是血精麒麟族占据的，1座阵法是图腾凤族占据的，2座阵法是图腾龙族占据的，但实际上也有4座阵法被图腾龙族占据，只不过其中2座是楚风帮忙占据的，并且就以楚风这样占据阵法的速度，他们有信心图腾龙族将完成的最快。楚风，这原来是你做的好事！忽然一声怒喝自身后响起，乃是凤天圣。不仅是凤天圣，凤九月以及刚刚楚风来时遇到的那些图腾凤族之人，还有先前在第1座阵法那里遇到的图腾凤族之人，全部过来了。怎么，你们要动手不成？见对方气势汹汹而来，龙玉红与龙滋滋同时站在了楚风身前，要动手，你们拦得住吗？那凤天圣说道：“你们之前可是与程宇少爷说好了，凭本事完成阵法，不能动手的。你们若敢破坏约定，程宇少爷绝对不会放过你们。”龙玉红说道：“你还真以为我怕那龙程宇？滚开！”可凤天圣却不以为然，说话间已经来到近前，那个架势就打算将龙玉红以及龙滋滋推开，且对楚风出手。但在此时，却有一道身影拦在了凤天圣身前，乃是凤九月。凤九月拦下凤天圣后，看向楚风：“楚风，那颗丹药服用了吗？多谢好意，我用不到。”楚风说话间，将那个装着丹药的盒子丢向了凤九月：“我不是这个意思。”凤九月笑了笑，又将盒子丢向楚风：“楚风，能否与我图腾凤族合作？价格你开，就算我现在给不了你的，离开这里也必然给你。”凤九月说道：“什么意思？想挖墙脚啊你？”听闻此话，龙滋滋顿时不乐意了。可凤九月却根本不理会龙滋滋，而是继续看着楚风：“楚风，我图腾凤族能给你的绝对比图腾龙族多，只要你能帮我们完成此次任务，价格你随便开，哪怕神兵也不是不行。”凤九月说道：“神兵？笑话，你有吗？你都没有，你拿什么给楚风？”龙滋滋讽刺的道：“楚风，我说的是真的，我凤九月言出必行。”凤九月说道。楚风问：“听闻此话，凤九月目光微微变化，不由道：“楚风少侠，实乃人才，我凤九月不想与你为敌，可此次任务于我图腾凤族而言极为重要，若是楚风少侠不同意，那我便只能得罪了。”凤九月说道：“怎么，你们还想强行控制我不成？”楚风问：“是，但我希望事情不要发展到那一步，我希望我们能友好合作。”凤九月说道。楚风淡淡一笑，这才说道：“若是没有图腾龙族在，我倒也不介意与你们合作的，只是可惜图腾龙族也在这里，并且我与图腾龙族可不是合作关系，我与龙程宇还有龙木西乃是好友，让我做背叛好友的事情，我楚风是绝对做不到的。”楚风说道：“楚风少侠，我看到你暗中的手段了，你放弃吧，你没办法带着他们逃。”凤九月忽然说道：“他早知道楚风不简单，所以此时与楚风对话，也在警觉的观察，甚至他那明亮的双眼也是因为动用了强大的观察手段，所以他看到楚风在与他说话的时候，暗中释放出了结界锁链，已经捆绑住了那些在阵眼之外的龙玉红、龙滋滋等所有图腾龙族族人。凤九月知道楚风是想要逃，并且不是自己逃，而是要带着龙芝芝等人一起逃。我能不能逃得掉，你很快就知道。楚风微微一笑，下一刻楚风身形一转，龙滋滋等人顿时发出尖叫，因为他们毫无准备的情况下，忽然被拉动起来。见状，凤九月也是立刻动身，因为楚风真的逃了。与此同时，凤天圣也是追了上去。见状，图腾凤族的其他人也纷纷追赶，可是很快便停下了，因为速度差距太大，他们根本追不上。别说他们，就连凤天圣为了追上楚风，都是施展出了血脉之力，将他的修为从4品半神提升到了6品半神的地步。至于凤九月，他本身就是黄龙神袍，拥有堪比6品半神的战力，可哪怕如此，他们2人竟也根本追赶不上楚风，只能勉强的在后面追赶。这家伙怎么跑得这么快啊？他也是6品半神吗？凤天圣问道。不是，虽然很隐秘，但还是隐隐间释放出了气息。他好像是2品半神。凤九月说道。姐，你看错了吧？2品半神怎么可能呢？2品半神的话，怎么可能咱们2个追不上他？凤天圣一脸的不信。